胖子，姐姐，我快坚持不住了！又拐我！他离我们越来越近了！跑啊！回来！给我回来！给我回来！你给我回来啊！你怎么回事？你疯了吗？打死你！对不起，我不能再往前走了，求雪山女人息怒。对不起，我错了。你别跑，给我回来！回来！别跑！回来！回来！回来啊！尸体就地掩埋。是。等下2个人去查看下尸体，注意消灭痕迹。是。此地不宜久留，分开走。是。李真，干嘛？大山叔死了，很惨。
别议论了，你们自己出去看。杰森的手下死了不少，而且死法很诡异。那你们怎么不自己出去看看呢？开什么玩笑啊！啊，都人心惶惶的，他们不要命了。现在一个人人心惶惶，死那么多人，他们都从营地跑这边来了，谁还敢出去啊？啊，那好吧，反正我们要出去看看，至少我们得知道发生了什么。你俩留下，我去就行了。哎，小哥，走。小哥去了那么久，怎么还没回来？啊？这怎么办？什么都看不见啊！只能进去找他们。四阿公，我是想着多做些准备，待会儿一个个拴起来，这样就不怕丢了。好吧，那你就做第一个去探探路。好了，你放心去吧，我用绳子拴着你。要不还是我来吧？哎，不行，对，都绑上了。叫吴邪了吗？没叫你。去吧。叶城，小哥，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有怪物袭击了他，我发现他的时候就已经这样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不相信，我不相信！哎，四阿公会不会觉得小哥搞的鬼，然后在路上给咱们使绊啊？有功夫担心这个，还不如先担心这个害人的怪物呢。咱们遇到过多少怪物？最可怕的是人心。不是我干的，都不是我干的，不是我，都不是我干的，不是我干的。怪不得有肉味儿呢。但是这帮人死了，没有福气吃啊。
叶城，你安息吧。杰森，我没别的意思啊，我就是想提醒你一下，要不要多注意注意马克？怎么，现在连个神经病也要怀疑了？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就是觉得他对大山叔的死特别的逃避，但是大山叔的死并不是他的责任啊。而且刚才你手下的遭遇也刺激到了他，他一直在喊“不是我，不是我”，你听到了吗？马克，士兵1563到，士兵1563前来报道，请你指示。士兵1563，我命令你告诉我，你是否跟滕大山的死有关？报告，昨晚我最后见到滕大山。是我半夜去厨房找食物，滕大山把我赶了出去。后来我听厨房有异常响动，我认为滕大山不允许我再进厨房，便没管回房了。你也不知道凶手是谁？不知道。但当我昨晚看到厨房里新做的食物时，我知道，是我害死了他。我没有救他，我没有救他。看到了，走吧。哎，冰镇。你在这儿干嘛呢？我把大山叔埋在这棵小树底下了，就让他一直陪着他那小木屋吧。您怎么不过去看看？我徒弟都跟你手下埋一块儿了，你说呢？等你活到我这把年纪，你就明白了。不过，我看你也活不到。哎，要不是胖爷饿了，你们都没这口福，赶紧吃点。哎，你们谁看见海叔了？我刚才埋大山叔的时候，海叔说他累了，先上楼休息了。他不在，我找过了。说不定他就是凶手呢。这不可能，他一个老人，身手也没您那么好。你这话里有话呀！咱们这伙人这段时间都是待在一块儿的，这点你知道对吧？那可真是邪门了。你们都别吵了，这是雪山女神降下的惩罚，我们必须默默承受。哎，这地方太窄了。我告诉你，这要我几千块钱的皮褛都穿进来，
那不得给我刮花了呀？啊！今年流行破洞和流苏，这时尚圈的事儿你又不懂。这破洞，这地方，太天然了，浑然天成的啊！但这儿温度是不是越来越高啊？我现在有点喘不过气儿来了。我觉得也有一点。胖子，要不再偷2件衣服吧？不是，我觉得这儿空气质量有问题，咱们进来也太莽撞了。要不，咱们先撤回去吧。不成，现在回去太可惜了，而且按照这么个局面，我们一会儿倒着爬回去更难受。胖子，再坚持坚持，我们再往前走2步啊！如果还不到底的话，我们就爬回去。调整呼吸，走。嗯，小哥，哎，怎么了啊？嗯，干嘛呀？怎么了？没事儿。没事，走啊。哎，胖子啊，你看我还在吗？你怎么了？把自己整丢了？你现在看我不在了？你思故你在，整个一对牛弹琴吗？这不是？这不神经病吗？这。我天哪，这竟然还有壁画啊！这看来咱真不是第一批来这儿的人呐！啊！就是不知道之前他们那帮人来的时候，那个缝隙是不是已经坍塌过了？看这个壁画描绘的好像是仙女飞天时候的场景，这里的入口处还有盘龙封石堵着，这里面还有壁画。这到底是个什么地方？哼，什么地方？反正对胖爷来说，这就是青花池嘛，啊，是不是？泡个温泉，泡泡脚，洗个热水澡，洗刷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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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胖子，这里有个洞，好像很深哎，里面也有热风吹出来。就是不知道通向哪儿。哎呀，不管通向哪儿了，你甭管再深，咱们都不用再探了。咱们不就是找一个避风避雪，还挺暖和的地方吗？我觉得这儿就挺好，你觉得呢，小哥？嗯，啊，哦对，哼，这儿就是 PM2.5有点高，其他没问题。我说咱们把他们叫下来吧，啊？哎，小哥，你之前在那里面爬的时候，有没有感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有问题吗？我也不知道，我可能是高原反应有点缺氧了吧。我感觉我有点出现幻觉了。其实之前我们在上面的时候，王胖子掉下来之前，我们刚才在看到考古队留下的信息的时候，我都感觉我出现幻觉了。
真没事儿？我可能就是太累了，我休息休息就好了，放心吧。你赶紧把他们叫进来吧。顺子要是一直在外面冻着，就冻成冰棍了。慢点啊，小哥。来，坐。怎么了？老毛病又犯了，犯癔症了。是啊，我可能就是刚才爬着的时候啊，突然睡着了几秒钟，然后做了个梦。我天！我告诉你，下来别玩这套，下来一定要小心。不过也挺好，你做个梦，你把云顶天宫所有的位置都梦出来了，咱们倒省事儿了。成，休息吧，等他们装备下来，吃点东西，啊。外面有人，大家注意。给。怎么弄成这样？我们没有向导，只能依靠卫星定位导航。不知怎么了，到了一个滑坡，结果一不小心，连人带装备都掉下去了，立刻就叫雪给活埋了。我们几个还算运气好的，挂在了石头上，好不容易才爬了出来。可是大部分装备都给弄没了。那些人没救了？你们可以在这里待到天亮，天亮以后匀给你们些装备，足够你们下山了。不行，我要跟你老板通话。我要跟裘德考通话，宁小姐，这件事你不能替他做决定。但是我能决定谁可以用我的设备，谁不可以。那是当然，但是等裘德考知道了，他会非常不开心的。他可以不知道，一支完整的队伍消失在血泊下，也许要等到来年夏天，或者几十年、几百年之后才会被人发现。如果这句话是裘德考说的，那我现在已经拔枪了。但是是你不一样。我是 Sir 抚养长大的，我和他一样。来，给你们。谢了。哎呀，萨公，喝壶水。不喝了。还是凉的，都不知道他能不能撑过来了。你已经仁至义尽了，就看他命硬不硬了。他要是死了，就是咱们害的。唉，本来挺无辜的一个人，被硬生生的牵扯进来。有时候真讨厌你这种道德。顺子，接着。顺子，来喝水，好不好？顺子，成，顺子，死不了了。哎呵，行啊，还真把人给救过来了。哈哈哈哈哈。嗯，哎，行了。
这很明显是天然形成的，洞口又那么狭窄，可为什么要在这儿画壁画呢？是很奇怪啊。按理说，这么特殊的地方留下壁画，他应该是想要传递什么信息才对啊。可是你们看啊，他多数画的都是飞天美女，还有歌舞升平什么的，这个有点不太合乎常理吧？你还别说，这美女这身段是真不错，前凸后翘的，可惜再怎么看也变不成真的。我天，你能不能别用手去抠啊？能不能别那么猥琐？哎，胖子，这虽然没什么价值，但也算先人遗物啊，你不要去破坏它。变态！不是，你看这个，它不是一层，总觉得这里没那么简单。按理来说，不可能单为这些壁画而修这么样一个山洞。可这到底是为了什么呢？又有人来了。啊？谁啊？萨公。潘子，小三爷，真是你啊！哎，潘子，你怎么能找到这儿？他怎么不能找到这儿？他可是三叔最中意的男人。我是按照三爷给我的路线图出发的，本来想给你们探探道，结果走晕了，没想到在这里遇到你了。三叔的路线图？对啊。我怎么没听说吴三省还有这样一张地图啊？陈四爷，就算是双方合作，也不一定把双方的底牌都亮给对方。你告不告诉对方底牌，你也应该拿出点诚意来吧？啊，我师父现在已经没了一个徒弟了，我们这一道上下的屁滚尿流的，你这可倒好，你吴三省现连头。这些姑且都不论，话一直都是你在说，我怎么相信你啊？再说这一路上危机重重的，我就不相信你会有吴三省那样的身手。陈四爷，您老要是不相信的话，我就带您去看看什么是真正的温泉坑壁画。四阿公，你就相信潘子吧，潘子是不会害我的，我们跟着他一块儿去，还请四阿公能够放心啊。哼。小三爷，要不然我也带你看看去。什么声音啊？不知道啊。顺子呢？是啊，什么事儿啊？顺子。啊？顺子，是跟他们走了吧？你看见了？这人呢？这到底怎么回事？他中了狐毒，小心！哎，狐狸怎么不见了？不见了！喂，顺子刚才怎么回事啊？因为上次被狐狸咬了吧？怎么还不上来？啊，我们这里发生了点突然的情况。上来就不会出事了。哎，你着什么急啊？我告诉你啊，方爷从来没遇到过这种事儿，这怎么弄？还有，如果让陈家四知道了，顺子他这小命可就没了。温泉能解毒。哎，小哥，你确定吗？你怎么知道的？这儿的温泉跟别的地方不一样。好吧，
不管怎么样，我们得快点走，不能让四阿公他们等我们太久了。事情都解决了。你们刚才干嘛呢？下面那一个个的磨叽。啊，这个陈四爷，这温泉就在上面，咱们抓紧时间赶紧走吧，啊，要不然来不及了。哎，这个方向，走走。哎，四阿公，请走。四阿公，慢点。花爷，结果查出来了，那张照片是几个外国人在海底墓穴拍的，据说是裘德考组织的那次海底考察活动。小三爷也参与了。有没有更详细一点的资料？我要知道他们在下面到底发生了什么。裘德考的保密措施很严，如果要硬查的话，恐怕……我不在乎，尽快通过谢家的渠道联系黑客，我一定要查清楚事情的真相。慢点啊，跟我走。原来真正的温泉坑是这么个地方。胖子，这应该就是顺子说的那个温泉坑了。嘿，以前人真聪明，故不疑云，把考古队员都蒙了。胖子，嚯，你可真执着啊！我告诉你，一般我还不抠呢。你给胖爷看看，是不是有2层？嚯，真2层！天哪！哎，我就说那么奇怪，这画的整个风格不一样，乱七八糟的，肯定有问题。这应该是有人在原本的壁画之上又画了一层，然后外面这层接触空气时间太长了，自然褪色脱落，把里面那层露出来了，然后时间也够久了，里面这层也脱落了。但这些都不重要，重要的是，胖子，你眼睛够贼的呀你怎么看出来的呀？胖爷这堆罩子呀，哎，没有，正常。给你点个赞。谢谢。上面这层好像还有一些未完成的工序啊。什么意思？唐代以后的壁画上经常会涂上一种特殊的清料，就像清漆一样，能够保护壁画，这样壁画就不会那么容易褪色和脱落了。那这可能就是唐代以前的，再加上这地方又热又潮湿的，对壁画的保存也有影响。看我干嘛？没有，就是你很难得说出这么有道理的话，瞻仰瞻仰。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瞻仰烈士遗容，活人也是可以瞻仰的嘛！啊，瞻仰瞻仰。云上的马车，这些人的服饰。哎，胖子，小哥，你们记不记得这种服饰？我们原来在海底墓的壁画上见过。这也跟天宫有关啊。三公，我听他们一直在嘀咕什么云顶天宫，是不是和……好吧，你们去帮帮忙。哎，走。
谢谢款待，之后的行程也请宁小姐多照顾了。唐刀，带他去休息，看好我们的物资，免得被别有用心的人搞鬼。知道了，您放心吧。Sir, we got our own logistic channel. Why are we collaborating with Jason at all? Ning, I have a bunch of cargo ready to send out. I need a new road and new team. In fact, Jason's plan is quite reasonable. Just send some to keep an eye on him. If he plays any games, let's say they might encounter a small snowslide. If he doesn't behave, don't worry. If he cooperates, he could even take a peek at the palace secret. We can talk about it when I'm there. Sir, the weather is unpredictable at the moment. It's not a good time. Sir, I don't recommend you to come. It's too dangerous. If you want to monitor the situation, I could report. Or via video streaming. It's too dangerous here. No, I have to see with my own eyes. Ning, the secret of the Cloud Sky Palace is very dear to me. It's like a long-lost love of mine. Nothing is unacceptable. You have to understand the desperate yearning of an old man. 就德考每天都睡这么早吗？我确信，他有很多事儿在瞒着你。在这个世道上，什么事儿最难懂？人的心。对你，我只能说这么多。哎，你们看啊，那个，这非常有可能就是东夏灭国的那场战争。你们看啊，这些穿裘皮和铠甲的，应该就是蒙古人的军队，而蒙古人的军队远远多于东夏的军队，这是一场压倒性的战争。东夏国都用女兵，亡国这不自然的吗？刚夸过你眼力好，就暴露了自己的无知。你们看啊，这些东夏国人的脸画得多清秀啊！其实这是非常有特点的。根据史料上的记载，所有跟东夏国人打过交道的人都说，这个国家居然没有老人。而且后来朝鲜人的记载，这个国家的人即便是死之后，也保持着青春的样貌，奇不奇怪？难道他们国家的人可以长生不老？这幅壁画是分2个部分描述故事的，可是合在一起又非常的完整，这简直是 beautiful。你们看，这里描述的战争，东夏人非常勇猛，以1敌3，可是到最后，他们人毕竟是太少了，都被蒙古人射杀了。战争的最后演变成屠杀。华老哥真有文化呀！你说的我们都看不懂，都稀里糊涂的，是吧，颜真？知识渊博呀！你别老讽刺我，我就是对这方面历史比较感兴趣，多看看书你不就知道了吗？哎，咱俩看的书可不一样。那怎么着？那你还要讲点什么？那东夏国你给说说呗。这个东夏国呀，是女真被灭国的时候，在吉林和黑龙江一带突然兴起了一个政权。根据史料记载，他们其实和女真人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即便是文字也用的是同一种。后来蒙古人绕道朝鲜突袭，把他们给灭了。在整个历史上，他们也就存在了70年。所以后来有些历史学家觉得，他们顶多就算是个大点的部落吧，因为从人口、政治还有领土上，他们达不到国家的级别。哎，四阿公，您不是说我们要去找的是一座东夏皇帝的陵墓吗？可是东夏国只短短存在70多年，人口也不是很多，而且从壁画上来看的话，他们当时的服饰、建筑也都说明他们的生产力不高。
那他们怎么有能力建造这么一座陵墓呢？就算有能力的话，也没时间啊。对啊，古人的这个墓它是分等级的。您说的那个陵墓得是多大呀？我刚才听你们说，东夏人的服饰，你们有在其他的壁画上见过吗？哦，那壁画上描绘的是一群女人穿着这样的服饰在雪山上送葬，终点是一座浮于云间的宫殿。那你们有没有想过，你们所谓的云顶天宫会不会和东夏皇陵是同一个地方呢？我们考虑过这样的可能性，但是刚才华老哥不是也说了吗？东夏灭国是在元朝初期的事情，而云顶天宫是汪藏海的杰作，这中间差了几十年，甚至上百年呢。哎，这个算你说着了。我查过资料，从记载当中找到了一些蛛丝马迹。其实东夏人并没有完全灭绝，很有可能他们有残存的一部分进入了深山里。我研究过高丽志，在明朝初期的时候，还有一些朝鲜的采参人在深山里见到过穿一些奇装异服的人。我相信，那就是那些没灭绝的东夏人。那，而且我们有更加直接的资料可以证实。舍密童语，这什么呀？这是？拿去看看吧。这是真货吗？这是真货吗？广西金耳宫那枚，居然真的在他手上。你看，你快给萨公，别弄坏了。这种铜鱼是龙的异形，是我们家四阿公机缘巧合之下得到的。我相信做这枚铜鱼的人一定非常了解这东夏国，而更加奇特的是，他通过这枚铜鱼隐藏了一段非常隐秘的秘密。四阿公，你们看，秘密就在铜鱼的鱼鳞上，这里面隐藏了47个女真文字，真是绝了！古人有这样的奇思妙想，还有这样的技艺，我第一次看见的时候，惊得我下巴都快掉了。上面记载的是什么内容啊？这上面的数据不全，我也破译不出来。不过，我坚信制作这枚铜鱼的人是想把东夏国的秘密记录下来。这上面零星记载的是说，东夏人和蒙古人决战之后，有一部分人退居到了吉林和朝鲜边界之处，他们在那儿生活了很久。如果能找全数据，我就可以揭开这段历史的真相了。四阿公，直到前一段时间，我才知道，谢雨花的手上也有一枚蛇眉铜鱼。本来我已经拿到手了，可是被你三叔要去了。四阿公，你可真大方，这么贵重的东西，说给出去就给出去了。你三叔他拿2座古墓作为代价交换，而且还答应我，等把铜鱼的信息破解出来之后，一同交给我。我怎么算都不吃亏呀。可事到如今，就没有下文了。哎，周小子，你三叔把你派来寻找云顶天宫，想必他已经破解出了这个铜鱼上的信息了。
阿公，我三叔这次出来假喇嘛，也没把您排除在外啊。是，这说明他也没想瞒您什么事儿啊。而且这次我们现在是遭了意外了，中间出了岔子了，联系不上了，只能靠我们自己了。对。再说了，如果不是您告诉我这云顶天宫和东夏国有什么联系，我们也不知道。对，不知道。吴三省这小子就爱搞神神秘秘那一套，这回怕不是玩脱了，把你这个侄儿也装进去了。那小子，谁说不是呢？对啊，我三叔坑我也不是一回两回了。如果不是新三叔的话，我早就跟他翻脸了。对，真是那他连我也一块坑，他不对这个。哎，成了，咱们散开吧。啊，找一下关于这云顶天宫的线索吧，好吧？成。和尚，你说这个裂缝后面会不会是？哎，你说我把它炸了怎么样？你怎么哪都想炸啊你？啊，你真不辜负你炮神的称号啊！你想把这个裂缝炸开吗？对啊，我建议不要。为什么？你知道他为什么叫炮神吗？我告诉你啊，以前但凡下斗，只要有过不去的地方，就让他炸，指哪儿炸哪儿。而且这小子配的火药分量丝毫不差。咱低调一点啊！这么厉害，那我们以后的胜算说不定会大一些。但我的意思是指，这个缝隙后面根本就不可能有通道。为什么？这里是天然冰冻岩层结构，这上面被很多的积雪所覆盖。这缝隙后面既没有通道，也没有多余的空隙。根据这儿的岩层厚度和空气流通的情况来看，我推断这个缝隙后面根本就没有通道。行啊，吴显，哎，你这些知识怎么得来的？我大学是学建筑的。哎，你们怼着墙干嘛呢？实在不行，咱们就回去吧，这没意义啊，在这儿，真是，就怕后边有东西。你怎么来这儿了？顺子，你的病好了？好多了，可能是雪山温泉的作用。我醒来看到你们都不在，所以就出来转转，怕你们遇到危险。那真是太好了！你怎么知道这儿的？这就是我之前说的温泉，很少有人知道的，也是我阿爸告诉我的。哎，你过来。过来。走。哎，你看看，我们在石龙温泉坑找到的，看看是不是你爸带的那波考古队。赵于征，我没印象了，他们是很早之前来的长白山。那顺子，你爸爸有没有告诉过你考古队目的地是哪里啊？没有，那时候我还小，他不会告诉我这些的。哎，你们不是来登山的吗？顺子，既然都到这儿了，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你心里有数吧？成，那个咱们收拾收拾，赶紧回去吧。走了，别跟这儿摆忙了啊！顺子。不想了解一下原因吗？掰开他的手掌，看看是什么。通鱼？哎，老婆，别冲动，先问清楚原因再说。对啊，你先问清楚啊。顺子，怎么回事？三姑，这他现在神志不清了，之前被温泉暂时压住了，现在体内的弧度感染了神经，之后也只能看住他了。
为什么会这样？他被狐狸咬伤之后，为了赶路没能及时清理伤口，弧度随血液进入神经，引起了中枢神经错乱。这么说，他是代我受过了。哎，四阿公，小哥的话不是那个意思，他是说顺子是无意识之下抢走你的蛇魅童鱼的，只要把体内的弧度排清就没事了。啊，顺子，来，你告诉我刚才是怎么回事啊？我也不知道，我只知道刚才那个东西特别吸引我，然后我就一直特别想去拿，之后的事儿我就不知道了。得，现在精神都出现问题了，更是个累赘了。无锡，我早就告诉你，不要浪费资源给那些没有意义的人。哎，你不能这么说话，你要没他，起码咱们没法安全到这儿。他就是中了狐毒，知道吗？泡温泉就好了，这儿温泉哪儿都是。谁知道他要多久才能好啊？我们有那么多时间耽搁吗？2天，他中毒不深，最多2天。你怎么知道？我怎么感觉你好像对这里很熟悉？我本来就知道。如果再有下次，你的面子也不管用了。没事吧？这枚铜鱼上面女真文最后一句话很有意思。是什么呀？其实最后一句话说的也不是很清楚，主要是因为数据不全。如果能找到最后的部分，我就可以把这句话破译出来。哎呀，你别搞知识分子那一套了，真是，咱们都是时代人，一开关是人是鬼，回头到时候就知道了，一清二楚。你知道什么叫知己知彼吗？其实我一直在想啊，这画壁画的人为什么要把这些壁画画在这儿呢？还加了一层掩饰。我觉得呀，他们当时是想在这儿画完壁画，然后再把整块石头都采集下来，搬到墓室去。或者呢，他们真的就是闲得没事儿干，你知道吗？咱们在这儿闲得蛋疼，真的没事猜什么画画啊？有任何意义吗？你除非把那画画的找来，他都不知道他为什么在这儿画画。你知道吗？你有大才呀！哎，不是，哎，就你这些，你总能把那些特别复杂的事情想得极其简单。你这辈子你都得不了一个证，知道吗？咱别废话了，咱赶紧回盘龙坑休息吧。啊，对啊，我天，我都快累死了。大光，来，顺子，你们先回去吧，我把顺子放温泉里，给他解毒。来，走，在这儿呢。哥，你真坏，别跑！打不着。清血呢？出血呢。别乱跑，小心点啊！哎，行了，行了，红子，别叫我啊。这狗没事吧？没事，没事，没事。来，慢点啊。顺子，顺子。他怎么不在啊？老金大哥，我来串门了。啊，这是顺子他爹，有一年上山就再没下来。哎，这样，你们先在这儿坐一会儿，顺子很有可能在后园子呢，我去叫他去啊。好。哎，你等会儿，厕所在哪儿？跟我走。啊，行。
叔，哎，顺子，大山叔，这2位就是来找你当向导的。这个是吴老弟，这是华老弟。你们聊，你们聊。刚才对不起啊。没事。我跟我爸像吧？现在挺少有人上雪山的，风一吹雪一下，山上路就不好认了。而且现在山上也没什么好看的。无限风光在险峰嘛。等我们去完长白山，我们还计划去珠峰呢。对啊。哎，兄弟，你上过雪山吗？这里几座峰我都能上。哦。不过我提前说好啊，进了雪区以后，一切都得听我的。我说走才能走，我说停必须停，千万不能由着性子来。必须的呀。我们呀就图一乐呵，不能把命搭上，是不是？行，那一会儿我看看你们的装备有没有什么缺的，趁这2天不能走，赶紧补上。怎么你也不能走啊？不是说只有你才能上雪山吗？我们不能再等2天了，再等2天就来不及了。其实吧，你们来之前应该找过其他向导了吧？现在是雪山的冬休期，他们根本不会上山，我也顶多耽误这2天而已。我阿爸说过，现在是雪山女神发怒的日子，绝对不能上山，否则会被她永远留住。你这是封建迷信，不能去。小哥，这几天会有很强的暴风雪。小哥，什么意思啊？我们必须马上回去，暴风雪来了，我们所有人必须待在家里。哎呀，你这个小兄弟啊，你明知道有暴风雪，你还穿这么少。哎，我跟你说啊，到时候你一出去就得冻成冰棍儿。大山叔，你没事，不用担心他。那暴风雪什么时候停啊？我们什么时候能上山？你问顺子吧，他比我更清楚。顺子，至少今晚不行，之后还得看情况。只要不起雾就行。小心点啊！大山叔，这儿的暴风雪真的有这么严重吗？这要是这天一直不见晴的话，我们岂不是一直被困在这儿？那肯定了，你看这天气，这次的暴风雪啊，估计是今年最严重的一次。哎，没事没事。哎呀，行了，红子。哎呀，别叫了。上次那么严重啊，还是顺着他阿爸那次带的那批考古的。没关系，大山叔，都过去那么久了。那一年，我爸带着一队考古队的人上山，当时遇到了特大暴雪，后来在山上引起了雪崩，一行人就再也没有回来。没想到，一晃这么多年过去了，我还记得，那一年先是暴风雪让村子停电了，当时大家都没有在意，后来阿爸看到山里开始起雾，就觉得不太对。我现在想明白了，停电和起雾可能就是雪山女神给阿爸的一次又一次警告，所以。如果这2天情况不对的话，我宁愿多等2天，也不能带你们冒险。行，哎，咱走吧。走吧，慢点啊。哎，这怎么都黑着灯啊？什么情况？这就是停电了，暴风雪来了，很正常。走吧。哎，正要去找你们呢，怎么那么半天？饿死我了！哎，这不找向导吗？怎么把他找来了？来吧，快点，饿死了！哎，兄弟，咱是纯老乡，这小鸡蘑菇腿做的杠杠的。
是吧？哎，不错。哎，顺子，你这个真的我好久没尝过那么好的东北味了，特别棒。打小做的家常菜，你们喜欢吃就行。哎，大山叔，你那酒泡的也不错啊，再来点啊！太上劲儿了，待会儿吧。哎，阿丽，你们这是要出门啊？没看见暴风雪就要来了？大山叔，你就别问了，老板决定这时候上山，我也不能不听啊。你糊涂，为了几个钱连命都不要了。老家伙，你见过美金吗？啊，这小子收了我们那么多钱，就该替我们卖命。哼，杰森，我劝你这个时候还是听当地人的话，明知道危险还出去，可不是聪明人的做法。两位老板，到了山上怎么走要听我的，如果实在不能继续走，一定要赶紧返回。你哪儿那么多废话？我的人都在外面等着呢。走。这好酒好菜也得分人吃，你这要给某些人，那就是喂了狗了。也不能这么说，他们在外面搭帐篷住着怪冷的。再说了，一顿饭也不费事儿。是不费事儿，下一顿就没那么多人吃了。Sir, the blizzard is here. Our people are not willing to risk their lives, and there are rumors of life-threatening conditions. I think we should stay put to avoid unnecessary loss. But you said Jason insisted to sit out, and he's already left. Indeed, I couldn't stop him. You'll find him. Make sure he's within our sight. This shouldn't be difficult for you, okay? Understood, sir.